绝味猪黑哈哈酱卤鸡心，你们最爱吃哪家的鸭子？哈哈酱，绝味。所以我今天给你们准备了猪黑鸭的酱。想不到吧，一块的最爱猪黑鸭酱，还出了鸭酱，这也就算了，今儿还不是那个出了牛肉酱、豆豉酱、辣椒酱、火腿酱，就是最黑的鸭子，它的酱也一定很黑吧？这个鸭酱是盐推荐的，你们尝一尝呗。够不着吧？这是鸭肉酱，鸭肉风味酱，然后这么一小罐。哦，我知道了。所以说它的那些鸭子什么的都应该是用这个酱卤出来的吧？他的意思是说，如果他那东西好吃的话，把里面的料拿出来卖了。哦，对，对吧？我不知道，我没吃过。嘿，开了。哦，哎呦，哎呦，好像不是。闻一下。嗯，好像是。说不来，好香啊！有一股鸭油的味道，鸭肉的味道，特别特别特别突出。配馒头尝尝吧。好的。好的。这是我刚说的那种，它这个整个磨得特别的细腻。鸭肉水、复合调味料、鸡骨提取物，还有一个牛骨抽提物。买一瓶鸭肉酱可以同时获得三种动物，是吧？哎，香喷喷，香喷喷。嫉妒我吧？我嫉妒。我非常客观的评价一下，吃起来有一点点辣度，但是没有闻起来那么香，就是没有闻到的时候那个哦那个感觉。我明白了树梢的感受，就是说一开盖的时候那个辣酱的香气就好像已经释放完了，就导致这个酱味呢就好像真的没有闻起来那么香了，就是这个问题。对这个鸭肉酱抱很大期待。哦，人生就是这样，当你对一个事情抱有很大期待的时候，往往会得到的就是失望。爱情也是如此。你看，那它和猪黑鸭脖子的味道像吗？不像，不像。猪黑鸭整体的东西其实都是甜的，这个东西就是甜度很少很少很少。中国的产鸭量占全世界74.2%，中国人一年就要吃掉30亿只鸭子，可是为什么市面上这么多牛肉酱，却很少见到鸭肉酱呢？我猜是因为鸭子都游不过长江。就我觉得原因就很简单，因为鸭肉的这个口感和风味它不好把握。嗯，它就是鸭子就有那种鸭的那种腥骚气，所以做鸭肉的就很少。但这个里面没有，这个没有，因为它有辣味儿，有鲜味儿，还用了很多那种牛啊、鸡啊这种给它提鲜去味儿了。但是牛肉酱尝尝呗，大郎。主要它这个 slogan 写的是猪黑鸭地道牛肉酱。猪黑鸭如果这款牛肉酱卖得好的话，我认为它可以叫猪黑牛。我们来尝尝，不知道你没指甲，听这个声音。不是这个，听这个声音。哎，你们有没有特别喜欢开这个罐头的那第一闪那声？咦？哎哎。康师傅牛肉那个方便面的做这样牛肉酱包，对，一模样。你好像在坐火车。这个必须得配方便面吃了，来煮面吧。没有面啊？我们来看一下啊，哇，这个宽，这个已经不是沫了，这个简直就是泥儿。吃了啊我？哎，你对待这罐酱的感觉，明显跟对待那罐酱的感觉不一样。为啥呀？你看看多丰盛，你对得起那几只鸭子吗？好吃哎！哇，你们有没有尝试过方便面那个包挤到馒头里吃过？没尝试过，我面怎么吃啊？我就想问你。我试过，就是这个味儿，可以吃到牛肉丝的感觉。牛肉丝，看着边，看这个勺子边缘，飞船。怎么样？这个不怎么了。哦，好像没感觉到。对，它不辣的，重点是这个味道它是留在嘴里的，还是很香的。现在还有，所以我觉得这个猪黑鸭就是这个牛肉酱做的非常地道。这个我们之前不是吃过那些大块牛肉酱啊，各种奇奇怪怪的牛肉酱，就是这个的口感太细腻了，感觉特别适合没有牙齿的老年人吃，肉所以其实酱味比较浓，也适合婴儿吃，这样的话他也没有牙齿。我们还可以。哦，不好意思啊，妈妈，不要被误导了。不要这样，不要这样。还有三种，你们拿去。竹笋酱，什么辣椒酱，豆豉酱。这个竹笋酱还行，我没吃过，尝尝。好像里面大颗粒，好像是竹笋的感觉。对。啊，这个吃起来还是比较鲜爽，像吃干锅的前夕。
它和这个刚才那罐牛肉酱的这个辣度是一样的，微微辣，对，嘴巴里嚼那种咯吱咯吱的这种东西的时候会觉得很清爽，就是你感觉就像是馒头就了一盘菜吃一样的感觉。不错，我推荐大家买这个。我觉得这个比前两罐的味道还要好吃，还要新奇，还要鲜，哦、还要鲜美一点。哦，搞得我都有点期待了。越来越期待，往后是越来越好吗？是越来越好吃吗？啊、真的，这这，嘿，爱情也是这样吗？你看，完了，一模一样的，一模一样的味道。这个也是细腻款，像奶油似的，像不像那个往面包上抹的那个草莓酱？我要不说的话，你们肯定以为抹的是草莓酱。哦，还真是，咱一起吃吧，一起吧。嗯，吃起来跟老干妈比就逊色很多了。我正是此意啊！而且为什么咽下去之后，这个酱味有点微微发苦呢？苦。头一次意见这么一致。一句话，这是目前为止从这个外观上看吃到的最细腻的一款酱，但是从味道上也是，它是最难吃的，最难吃的一款酱。嗯，这是最后一瓶了。你是啥自报价能的？地道辣椒酱，也是小沫沫。来了，果然一点都不辣。这个辣椒酱我觉得它是最具有周黑鸭风味的，就是它有点甜。嗯啊。还是有辣劲儿，看还是有辣劲儿。都好辣辣，它后劲儿辣是吗？后劲儿辣，后劲儿辣。他不应该最后一个吃这个。下面总结一下吧，总结一下。先说一下价格，来你说。鸭肉酱7.9，牛肉酱9.8，竹笋酱7.5，豆豉酱6.1，辣椒酱6.1。好嘞，一个没记住。记住了。最贵。这个最贵，这两个最便宜。它们的重量应该都是100克。只有竹笋酱99克。我觉得最值得推荐大家买的周黑鸭的酱应该是这个。最不推荐的是哪款？这款，这款，这个贵，苦，这个苦，贵，这个。所以说呢，我们今天测评周黑鸭出的西雷辣酱就是这样的，大家也可以作为参考。想踩雷也好，想种草也好，就请关注和转发我们的视频吧。哎，对，拜拜。来，你们一块来吃酱吧。来来，你们先来把那个吃了。来来来，快来吃这个。哎呀，阿伯，三二一，干杯！干杯！Happy birthday！